战斧，专门卖战斧的。哦，是今天太多人了。那你们吃饭吗？等一下喽。吃饭了，十二点钟了，那就我妹妹也吃了饭了。这是啥子？蒙古蛋。这就是红龙心儿，一条狗狗儿，人山人海。你看，只有我这儿还在这边玩水。体会人间太多悲欢，我走到下面看着吗？上海北京成都和武汉，笑着哭哭着笑都习惯。天赋穿一圈，我是一颗孤单的子弹，总有一天没有一起走完。大大的城市，小小的房间，会流泪，会害怕，会心碎。这个还是好看。我是一颗不安的子弹，拼的这意思又应该是小，有很多小时候的东西吧。再多的阻碍，有一只猪腿，都拼命射穿。然后全部都落橘子便利里面。为我擦干眼泪后的孤单，跟他聊天，跟他享受平凡，一辈子一份爱一心安。那里面是古墓城。几个古人确实搞得好多活嘛。这头又来个黄冰一根面，这点儿这点儿又来一脚，你看辣椒是正宗的。流浪的子弹，体会人间太多悲欢难安。我衣裳都看见了，上海北京成都和武汉，笑着哭哭着笑都习惯。第一代家里现在第一代有我是一个老板。热天的多的哦，热天的多的远。小小的房间，会流泪，会害怕，会心酸。不是一颗不安的子弹，拼的一心伤，只为拒绝平凡。再多的阻碍，都拼命射穿。一杯酒，一支烟，一温暖。古镇头黄龙心里面吃的是最多的，那边又来个鱼子面，鱼子面都有好几种了。跟他聊天，跟他享受平凡，一辈子这个海洋是十几块钱。捡那石头布，老婆赢了有奖品。拜拜，起来，拜拜。
哎，坐船。十斤银三，五双一身。